我今天还是要跟大家讲一个非常尴尬的话题，就是女性尿失禁的这个问题。在讲这个话题之前呢，我想先跟大家做一个自我介绍。我是在纽约大学 NYU 读的物理治疗的博士，毕业之后一直到现在一直都在临床工作。中间上学的时候，基本上纽约所有的这些大医院我都实习过 ，Mount Sinai、NYU Langone。Bellevue Hospital、Columbia 我都有实习过，也跟着学校去过以色列，在以色列的这个军队的医疗团队里实习过，所以我在这个频道里所有跟我专业相关的知识，都是我从学校或者是我在工作中累积下来的经验，还有就是我从官方网站上找到的一些医学文献，自己做的一些总结。那像今天的这个关于尿失禁的话题，我也是很认真的备了课，就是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对的，就是我很认真的去自己上网去查了很多的文献，然后回顾了一下我以前学的知识，要确保跟大家讲的东西都是准确的、严谨的。对的，要对大家负责。那如果你们有任何跟物理治疗相关的问题都可以在下面给我留言，我会很认真的去读，然后回复给大家。那说到这个尿失禁的问题，其实它非常的普遍。截止到2019年，就是去年的数据，就是在美国，有这种临床症状的人占到了2500万，25 million people。但实际的数据肯定是要比这个还要高的。很多人他不觉得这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很多女生就觉得我就是用一个 pad 就好了，就是常年的用 pad， 但其实这是一个很不好的、很不卫生的一个习惯。所以如果你有尿失禁的问题，你一定要去看你的医生。在美国，基本上这种家庭医生还有这种内科医生，他都受到过这方面的专业训练，他都可以帮助到你。甚至如果他不知道怎么样去做治疗，他会把你 refer 到一个专家那里，像 urologist、OBGYN 或者是 gynecologist， 很多医生都在这方面受到过专业的训练，所以你应该尽早的去看医生。什么样的人容易得尿失禁？女性，通常是绝经之后的女性，因为年纪越大越容易有这个风险，就是中年女性和老年人是比较多的，在这个现象里占的比例。那年轻人其实也有，更多的就是female athletes， 就是这种女运动员，她在做一些强度很大的训练的时候会出现尿失禁。但是因为现在就是全民健身嘛，很多人都喜欢去上一些强度很大的那种健身的课 ，high intensity 的那种。我也在健身房真的就是见到过，有一次有一个女生在上完课之后，我看到她裤子湿了。这是绝对不正常的，你需要去如果你有这种现象，特别是你健身完之后，你发现你可能会有一些漏尿的情况，你应该去尽早的去看一下医生，做一下这方面的康复。那今天这个视频我主要是要跟大家讲一下尿失禁的种类以及它背后的原因，你为什么会出现尿失禁，因为不同的原因你应对的方法肯定是不一样的。那在下期视频里我会很仔细的去跟大家讲一下如何去做这个括约肌的这个练习，包括怎么去加强我们盆腔里的这个肌肉，让它变得更有力量、更紧实，在很大程度上可以缓解尿失禁。还有很多的妈妈在生完宝宝之后会觉得我盆腔的肌肉好像很松弛，那在这种情况下，如何去重新去恢复它的紧致和它的力量，我都会在下期视频会跟大家讲。所以如果你对这样的 topic 感兴趣的话，就在下面 subscribe 我不知道是在这边还是在这边，就是 subscribe。那先说一下最常见的2种尿失禁，就是压力性尿失禁和敦促尿失禁。敦促尿失禁，我不知道我说的这个中文是不是对的，英文叫 urgent incontinence。那它主要的临床现象是，你突然间会有一种很想去洗手间的感觉。
我有一个患者，他就是有这个敦促尿失禁，他就是每次下班回家用钥匙去开门的时候，通常敦促尿失禁它都是有一个诱因，有个 trigger， 就是你做某件事情就会让你马上很想上洗手间。那对他来说就是每次开门每次一开门他就很想去，然后在这个去洗手间的路上他就已经是没有控制了，就是没有办法控制，就有出现了漏尿的情况。还有一种尿失禁呢，它是这个 stress incontinence， 就是压力性尿失禁，通常是我们咳嗽、打喷嚏，或者是跳绳，或者是做一些蹲起，提一些重物，就任何你需要力量的，有一些 physical activity 的时候，你都会出现这种失禁的情况这个就是压力性尿失禁。那它们两个的区别是什么呢？我要吹一个气球。暂时把它想象成我们人类的膀胱，这个就是我们的膀胱，里面就是它成了我们的尿液。那么下面呢，我手的这个位置呢，它通常我们有2个这个括约肌，就是 sphincter， 大家可以把它想象成就是一个看门的一个 guard， 对，它要关得死死的，才会防止里面的尿液往下流。所以压力性尿失禁就是你咳嗽、打喷嚏这种情况下会出现尿失禁的，通常是因为下面的这个括约肌太弱了，它关不住，所以你外面一有什么风吹草动，它就会这样。那敦促尿失禁呢，通常呢是因为这个它上面的这个我们的这个 bladder， 就是这个膀胱它太活跃了。那在医学上有一个词叫 overactive bladder， 就是这个膀胱过度活动症，这就是它总是想收缩，所以你就会频繁的想去洗手间，经常要去你总觉得你的膀胱好像要满了，甚至有的人半夜起来还要去洗手间。在60岁以下的人，半夜是不应该起来去洗手间。所以如果你有半夜起夜的习惯的话，你要自己去看一下你是不是有这个膀胱过度活动症，或者是你的这个排尿习惯是不是不正确。那我先说一下敦促尿失禁要怎么办。首先呢，就是如果在你有很强烈的这个要去洗手间的冲动的时候，你不要马上着急去洗手间，找一个地方坐下来，最好是坐下来。如果你没有条件坐下来的话，你可以靠在墙上或者靠在门上，然后做一些腹式呼吸。我在这里很快的教大家做一下腹式呼吸。我们一个手放在胸上，一个手放在这个腹部上。那正常我们呼吸的时候是用这里的肌肉，所以我呼吸，我会觉得我的手会移动，我的胸腔会动。但是腹式呼吸呢，我是希望你胸腔不动，就这只手应该是不动的，下面这个手会动。但你呼吸的时候，这个气体进到你的腹部里的时候，你的肚子应该是感觉向外扩张的。大家看我做一个这是一个腹式呼吸，吸气的时候从鼻子吸进去，然后呼气的时候从嘴巴呼出来。所以如果你有这个敦促尿失禁，你有很强烈的需要上洗手间的冲动的时候，找一个地方坐下来，或者靠在墙上，做几个腹式呼吸，然后做一些括约肌的练习。我下期视频会给你们讲怎么做括约肌的练习。那同时你要告诉自己，就是I have all the time I need， 这是我经常告诉我患者的话，就是你要跟自己去重复，我有足够的时间，我不需要那么着急。你慢慢的做几次呼吸，慢慢的跟自己讲几次这个 I have all the time I need， I don't need to rush 之类的话，慢慢的这种很强烈的感觉它就会消失。然后你再慢慢的走去洗手间。如果在走去洗手间的这个路上又有很强烈的感觉的话，停下来，重复刚才的动作，就是我们要训练我们的膀胱，而不是被我们的膀胱所支配。这个呢就是敦促尿失禁。还有一个方法，那这个方法我不知道，但是在临床上被大量的证明它是有效的，就是在我们的大腿内侧找到这个 trigger points。trigger points 我不知道中文怎么翻译，但是呢它就是一个点，在你的大腿内侧你就轻轻的用手去按压
如果这是我的大腿内侧的话，你就这样轻轻的去按压它，你会按到一个点，会觉得它比较硬，然后你轻轻按它，你就会觉得特别的疼。那基本上这个点就应该是你的这个 trigger point。有一些人，不是所有的人啊，有一些人的这个 trigger points， 你按下去之后，它会给你一个 referred pain， 就是你身体的别的地方会觉得疼。如果你按在大腿上的话。通常是你的腹股沟或者是你盆腔里面，膀胱会觉得疼，你按下去会有这种感觉的话，那就说明你找对了这个点。如果你找到了这个点的话，你就按住它，停在那里，停90秒钟，一直按着那个点。那这个方法也会帮你去缓解这个很强烈的要去洗手间的这种感觉。我不知道为什么，但是就是临床证明有效。有效就有效呗，大家不妨试一下，看看你们有没有找到这个 trigger points。那接下来我要讲的就是这个压力性尿失禁。压力性尿失禁就很好，就像我刚才拿气球做的那个例子，最主要的是我们要去练习那个括约肌，让它变得更强壮。那还有一种情况，是因为这个我们盆腔里的肌肉太松弛了，导致我们的这个膀胱和尿道它可能偏离了它本来的那个位置，它没有办法固定住就是因为它周围的肌肉太松弛了。那这种情况下呢，很好的一个治疗方法就是用这个子宫托，它是一个环形一个托，医生和护士。通常他会把这个子宫托从你的阴道里送上去，然后固定在里面。它的作用就是把你的尿道固定在一个比较理想的位置上。那这个方法呢，在很大程度上都可以缓解压力性尿失禁。那除了以上我跟大家分享的这些知识以外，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我们平时的生活习惯，包括你一天有没有喝够足够的水，你的饮食习惯有没有吃足够的纤维的食物，因为长期便秘也会有可能导致你会出现尿失禁的状况。还有就是你的排尿习惯是不是正常的？我在上一期排尿习惯的那个视频里很详细的跟大家讲过，就是你一天要去几次洗手间，每一次的正常的时长应该是多少，等等等等。如果还没有看的，你确实存在尿失禁这个问题的，应该去看一下我之前的那个排尿习惯的那个视频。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下一期视频我会跟大家讲如何去紧致我们盆腔里的肌肉，如何去加强盆腔肌肉的这个力量。感兴趣的朋友可以继续关注我如果有任何的问题都可以在下面给我留言。拜拜。